花椒海山在瓮内滋滋作响，港式煲汤看起来清淡，但该有的味道好料都不少，就是正宗港式佛跳墙的精神所在。蒸完之后它会比较熟一点点，我们港式的话因为是清汤。过年围炉不一定只有台式风味，抢攻年菜市场有餐厅业者打出港式年菜、东南亚料理，进攻小众市场老字号饭店更打出国宴级年菜，诉求无添加化学料理，走健康路线。年菜外带成为潮流，根据统计高达40%家庭都倾向购买现成年菜，而传统10人份围炉组合缩小为4到6人份更加热销。我们这次推出的年菜呢是以6人份为主，然后让小家庭呢也可以在家里享用国宴主厨推出的美味料理。以现在的这个年菜呢外带呢还有一些小部分的一个存量呢，可以欢迎大家来消费。宴会厅的话过去我们都是推10人一桌的年菜，那像今年我们也特别推出了6人一桌的半桌年菜，那我们会发现到其实比例的话已经来到了5:5。在少子化家庭人口结构改变下，年菜组合不再以大组套餐为主，而改走小家庭精致路线，甚至是单品年菜买气崛起。了很多年菜单点的选择有超过20项，那家庭都可以在家里轻松复热，买气其实也已经达到了去年的量，那我们预估是会成长大概20%左右。疫情解封，2023年餐饮商机预估有望爆红盘突破60亿。业者看准社会趋势，滚动调整行销策略，从这一波年菜外带开始，力拼早日找回餐饮业的春天。镜新闻刘佩婷、余嘉伟采访报道。